Hey guys， 我是 Chilton， 今天我要开箱 GoPro 8。其实网上有很多 GoPro 8的开箱视频，我这个有什么特别呢？我这个是在 Costco 买的 GoPro 8套装，它就是比市面上卖的多几个配件，但价钱要比市价便宜。由于美国 COVID-19 疫情和各个城市都有暴动的关系，这个套装迟了整个礼拜才到。我刚刚收到的时候太过兴奋，就打开了胶纸，但其实里面是未打开的，那我们现在就来打开它吧。经过千辛万苦，终于打开了。看下旅行包里面装了什么呢？首先是 GoPro， 跟着还有一条不知道什么带，有两个电池，有 USB 线，有个座，都是应该是座的配件，不知道怎么弄。打开它都是一些包装，跟着里面有个手柄，有32GB 的 SD card，同埋有本说明书啊，跟住有啲简易说明书咁嘅，所以呢个座我谂系应该系连接喺，譬如连接喺你个头盔，如果你揸摩托车嘅话，因为呢个好似黐咗喺上边就唔可以搣落嚟噶啦，或者你揸单车可以黐喺你单车柄上边嘅。这部是我人生第一部的 GoPro， 我也买了两个配件给它。第一样是荧幕和镜头的保护贴，打开看看它有什么先。里面有很多各种各样不同的贴，看来有点复杂，我等等再慢慢研究它。第二样我是买了书包夹，是可以将 GoPro 固定在上面，再夹在书包上面的夹。我没有选那种戴在头上或者绑在胸前面的带的原因是，因为我觉得会有些惹人注目，戴在头或者绑在胸前。但如果夹在书包就没有那么显眼，因为我是初学者，所以如果戴在头上我觉得会有点不好意思。今天的分享就到此为止了，如果大家有什么好的 GoPro 配件，都可以在留言区推荐给我的，我们下次再见了。